世界如此喧嚣，真相何其稀少。欢迎来到吴晓波频道。今天我们聊一个话题，叫做创业者的工具革命。不久前网上有一篇文章，它有一个抱怨，说什么呢？说当今中国你跑到任何一个咖啡馆坐下来，旁边有3桌人坐在那儿的话，其中有2桌一定在谈创业的事儿。然后呢，认为说这个国家已经被商业给彻底给熏陶掉了，变成了一个很不可爱的这跟金钱有关的一个世界。这样的抱怨是不是真实的呢？很难说。但是呢，它至少从侧面体现了一个事实，就是当今中国确实是一个年轻人创业的一个世代。现在每年全中国大概的新增的创业企业有250万家左右，而每年的这些破产倒闭歇业掉的这些中小企业呢，又大概有100多万家。所以中国是全世界创业企业最多的一个国家，也是创业企业倒闭最多的一个国家。然后呢，年轻创业者的失败率非常高。吴老师，考研考公务员去私企应聘的失败率也很高啊，创业的失败率究竟有多高啊？有人做过一个调研，说一个大学毕业生毕业以后，如果他在3年之内的创业，他的成功率大概是3%左右，就是100个大学毕业生创业，在3年之内有97个人创业会是失败的，但是仍然会有层出不穷的人加入到创业这个大潮中。那么我也经常在全国各地做调研做演讲经常有年轻人问一个问题，说吴老师，说我现在要加入到创业这个大潮中，那么我创业怎么能够提高我的效率我觉得这是一个挺有趣的问题。那么创业的效率其实跟一个非常古老的经济学命题有关，就是分工。人类历史上第一个研究科学分工、产业分工的那个人是18世纪的一个经济学家，叫亚当·斯密。亚当·斯密在《国富论》中第一次系统性的讨论了产业分工对一个国家的商业经济的一个重要性。他讲的很简单，比如说我身上的这件马甲这件马甲如果要一个人来生产的话，如果他是开始从种棉花开始，把棉花种出来，然后把它变成个布匹，布匹呢把它剪裁成一件衣服，然后呢再自己去做纽扣，然后呢去做销售，最后面把这件马甲卖掉以后赚到的钱归到他所有。他说，亚当·斯密说，其实一个人是没有办法做出一件马甲来的。他说必须当这件马甲，它的背后其实是有很多产业化的一个分工，就有人专门的做棉花，有人呢把棉花把它变纺织，有的人做印染，有的人做布匹，有的人做剪裁，有的人做销售，最后呢到了消费者手上。当这些工种一一被切割完以后，资本主义或者说商业主义就真正的开始呈现出来了。所以这个世界几乎所有的商业的成功，所有的公司成功都是建立在分工的基础上的。然后这个分工，每一个分工的背后其实都是一个企业或者一个产业成长的一个逻辑。我们常常讲中国制造，很多人说中国制造是靠什么成功的呢？靠4个字，叫价廉物美成本低下。但其实如果我们真正的来研究中国制造的成功的话，我们会发觉说，其实中国制造的成功，其实它的本质上是一个产业分工的结果。比如说在90年代初的时候，我曾经很长时间去到过这么一个地方去做调研，这叫温州乐清市的叫柳市，这是一个镇。我记得90年代去的时候，它是一个很偏远的一个河滩边的一个小村镇当时去的时候呢，这里有了全中国的最大的一个低压电器的一个二手交易市场，就是全中国很多做低压电器的这些国有企业的这种淘汰下来的或者半成品的这些低压电器产品，比如说像这些变压器比如说像这些熔断器比如说这些空气开关这些电缆电线等等全部聚集到柳市这个地方来做交易，所以它变成了全中国最大的低压电器的一个交易市场。然后呢，随着人的不断的增加，低压电器不断的增多，然后就在这个柳市就有人开始做一个小工业作坊。他说我就专门做熔断器，有的人我专门做空气开关，有的人我专门做刀开关，有的人我专门做纸包箱带等等等等，就慢慢的在这个地方就形成了一个低压电器的产业集群。然后每一个人只做低压电器中的某一个特别小的一个部件，然后呢形成上下游的关系。经过了10几年的产业发展，
柳市成为了全球最大的低压电器的一个生产基地和集散地。然后呢，在这个数以万计的小工厂中，又会出现几个品牌企业，比如说到了90年代中后期的时候，出了2个全国最大的低压电器的公司，一个叫做正泰，一个叫做德里希。然后正泰和德里希的背后呢，分别有几千家的这些生产小配件的工厂帮他做配套，所以渐渐经过将近10几20年的发展，温州柳市就成为了全球最大的低压电器的生产和销售的一个集散地。然后中国很多想在低压电器里面做创业的、有研发的、想要学习的年轻人和企业呢，就跑到柳市去做生产啊，去做配销啊等等，这里就形成了一个产业的一个生态。所以当一个人他要离开一个，我说我要办一个低压电器的一个比较大型的公司，当我离开柳市的时候，我发觉说我的很多配套没有办法完成，所以这个产业就跟一棵树一样的扎到了柳市这个地方，然后呢枝枝蔓蔓都在地底下，就形成了这样的一个产业集群。然后在南方地区，比如在深圳有一个村庄叫做水贝村啊，这个村庄是在80年代初的时候呢，有一批香港的一批做珠宝业的工匠啊，比如说做金镶玉的，比如说打戒指的，比如说做珍珠项链的，这些香港的师傅就跑到水贝村啊，开始做很多工作作坊。那么福建莆田地区有很多的这些打工者和创业者也跑到了水贝村，然后呢，跟这些香港的这些师傅们在一起，渐渐，这个地方聚集了超过10万个珠宝行业的从业者啊。他们有的呢是做钻石的，有的呢是做黄金的，有的人做珍珠的，有人做翡翠的啊，有的人做镶嵌的，有的人做原材料解剖的，有的人做模具的等等。这里形成了全球最大的一个珠宝的一个生产和集散地啊。现在莆田人在这里面有几万人，他们呢在这里生产完以后，同时在全国开了3万多家的珠宝的连锁店，所以莆田人控制了中国60%的珠宝连锁的一个销售。那么它的生产的根据地就在深圳的水贝村啊，所以这里形成了全中国最大的，可能也是全世界最大的一个珠宝生产的和学习。水贝还有一个叫珠宝学校，然后就专门培养全世界最好的这些珠宝的一些工匠，形成了这样的一个集散地。然后全中国所有想要从事珠宝、黄金这些行业的创业者都需要到水贝去啊，因为这个地方就形成了一个产业的一个集群。所以温州柳市和深圳水贝，它代表了中国制造的一个特别隐秘的一个秘密，就是说在30多年来中国制造整个发展过程中，其实在某一些区域形成了一个非常像血管一样密集的一个产业的布局。它一方面呢降低了制造业的成本，第二呢提高了制造配套的一个能力。所以在中国有很多地区有这样的像柳市啊、像水贝的这样的一个集散地。这个是中国制造现在成为全球第一制造业大国的一个产业配套上科学分工的一个秘密。4月25号、4月26号，吴晓波频道将为大家奉上周年巨献。我们将在最具创新能力的城市深圳举办1000人大课，转型之战，传统企业的互联网机会。假如你想分享吴晓波的转型调查报告，假如你想细听 BAT 大佬对转型的观点，假如你想一探传统企业转型成功的究竟，假如你想知晓投资人眼中当下的融资风潮，假如你想观战最新的3D 打印及智能化制造，我们的系统性转型大课为你敞开大门。吴晓波老师携知名投资人徐小平、阿里巴巴副总裁涂子佩等11位导师，与你一起会师深圳，1000人誓师，一起出发。扫描上方二维码可以获得详细信息哦。那么到了今天，到了2015年的今天，一个年轻人说：“如果我要进行创业，我怎么能够提高我的效率？”当现在的中国的全球化的这样的一个背景下，有哪些资源可以当作工具一样的能够被我来利用？我想这个是今天的创业者和80年代、90年代在柳市啊、在水贝啊这些创业者相比的一个完全不同的一个
生存的一个环境和创业的一个环境。今天的创业者开始思考说，我如果在中国地区创业，我能够获得的社会的资源到底是什么？我觉得有3个跟分工有关的思路可以跟大家来讨论。第一个呢，我认为是风险投资的专业化能力，也就是说，在80年代、90年代，很多在柳市啊、水贝创业的人，他的很多资金来自于哪里呢？来自于说，我的家乡的这个5万块钱、10万块钱的那些积累，或者说我把老家的房子卖掉啊，开始来创业。那么今天的年轻人的想法可能就会不一样，就是当我觉得我在某一个细分领域市场里面获得了一个创业的一个亮点的时候，首先我可以干的一件事情是，我可以向全世界要钱。就是我可以把它变成一个商业计划书，向全中国说，谁愿意来做我的一个投资？中国现在有1.2万家，有12000家的风险投资公司可以来帮助到我们。而现在在今天，我们会发觉说，很多风险投资公司啊，它已经有了专业化分工的能力。去年我有一个朋友，他是一个大学的一个博士，他学的什么呢？学的是环保的污水处理的一个技术啊，他有了一个有自己专利的一个技术能力啊，他来跟我讲，他说吴老师，他说我现在这个项目呢，大概需要3000万的资金，然后呢，全中国有很多风险投资公司，那我去找谁呢？那我就跟他讲说，其实啊，中国有几个投资公司，他们是专门投资于污水环保处理的，就他可能有3个亿、5个亿的一个资金，然后呢，他这个资金的提供者的背后啊，就是一些污水处理的上市公司，或者一些污水处理的一些专业人员。一些分析师，他们来组成的这家公司，然后呢，你的这个项目就可以专门去找到这些在污水处理方面有很多产业上下游配置能力，同时也有资金的这些公司。所以后来我这个年轻的博士朋友啊，他就在上海找了一家专门的这样的一个投资于污水处理的这样的一个风险基金，然后呢，这家公司就作为他的种子投资，后来作为他的 A 轮投资，来帮助他进行一个发展。下面是890财经知识普及时间。你知道 A 轮融资、B 轮融资和 IPO， 但你知道种子投资吗？创业家里面也有一些科技选手，他们在做实验的时候一拍脑袋都昂出来一个产品，但是在原有的资金环境下没有办法进一步形成产品，只好寻找新的投资渠道做出样品。这个时期的风险投资就是种子资本啦。一般来说，种子资本来自私人资助或者科学基金，而这位博士朋友的种子投资来自专投环保的风投公司。所以这是第一个可以思考的一个工具，就是当我们有一个像一根针一样的专业化的产品和技术的时候，我们可以找到跟这根针和这个专业有关的风险投资来帮助我们进行发展。第二呢，当我们有一个新的产品要生产和研发的时候，我们首先要想到的一点是组装配件的全球化的一个配置能力，就是我们很多的技术和很多的配件进行用全球化的方式来进行配置。比如说你现在要研发这么一个手环，它是有很多专业化的配件来构成的。比如说的外形这个东西叫做医用硅胶，然后这个硅胶是专门有人来生产这个东西的。大家看到这个硅胶啊，当它被制作完以后，它有一个弧度，这个弧度是一个专利，它的专利拥有人呢是日本的索尼公司。然后里面呢，它有这么一个原配件，这个配件里面又有很多的小的配件，比如说它里面有电池、有芯片、有陀螺仪、有传感器，每一个东西你在全球范围内都能够找到它的生产者和最好的研发者。所以剩下来的一件事情是，全世界可能有2000多款这样的一个手环类产品。当你要成为第2001款的创业者的时候，你剩下来要问自己的问题是说，我的这一款第2001款的手环和之前的2000款，我有哪一点的研发是全世界其他人所没有的？然后剩下来，当你这个亮点被找到的时候，剩下来所有的从医用硅胶也好，到里面的任何元器件，你在全球化的范围内都能够找到最好的一个生产商。也就是说，在10几20年前的时候，我们做一个低压电器的时候，我们可能需要到
柳市去现场去看，可能我们要做一个珠宝公司的时候，我们需要到水贝现场去看。但在今天的话呢，你的视野可能比当年的人要更加的开阔，你可以在全球范围内来寻找你的这样的一个配件组合。第三个呢，我觉得现在创业和原来创业最大的区别呢，是我们在创业的第一天起，我们就需要把一些我们的效率提高，建立在互联网和信息化革命的前提下。当今全世界有很多工具能够帮助到我们的很多中小企业创业者提高他的工作效率、沟通效率和协作效率。比如说像谷歌，它有一个产品叫做 Google Drive 啊，比如说美国有一个产品叫 Dropbox 或者叫 Box 这样的一些产品，这些产品是专门为中小企业、创业企业做服务的啊。那么在中国地区也有很多这样的产品，比如说网易最近推出了一个产品叫做有道云协作啊，它就是专门为了中小企业做服务。比如说今天我们如果有3-5个年轻的记者出来创业，所以说我们现在要做一个互联网的数字化媒体啊，比如说我要做这个产品的时候，那这个时候啊，我们每天会产生很多的内容，然后我们会拍照片，然后我们会很多编辑，我们会有很多资料库。那么在过去的时候呢，我们这些文本啊、这些信息啊、这些内容啊，是通过邮箱的方式点对点的来进行传输。那么你在有道云协作这个平台上，你做的每一个编辑的工作、每一个拍摄的工作、你搜索到的每一个资料，都可以被传输到一个平台上去，然后形成一种共享。而且每一更改的历史版本都会被保存，你也可以从别人的工作和修改里学习自己需要的技能，整个团队相互学习，共同成长，却没有浪费私有的时间哦。所以我们知道互联网或者信息化革命最大的一个功效，就是信息能够以零成本的方式来压迫它的不对等性，能够形成一种共享和分享的一个能力。那么同时呢，像这样的一个平台还能够帮助我们做什么呢？比如说我是一家演艺公司，然后呢，我需要我正在帮助一个汽车公司在做一个大型的秀啊。那么在这些有道云协作的这样平台上呢，就我们可以建立一个协作群，就为了这个项目，我们所有的信息、我们所有的沟通、我们所有的工作上的细节，都可以通过协作群这样的方式来实时的完成。我们都能够在第一时间，在这个云端，在协作群里面可以看到相关的一个行动。那么同时还有意思的是说，在这些云端的这些协作工具里面，还可以建立很多兴趣小组。比如说，我们是一个专门做开发软件的一些爱好者，然后我们这些爱好者，比如说我们是开发网络游戏的啊，那么可能很多不同公司的网络游戏的软件开发人员，我们可以在利用有道云协作这样的平台建立一个网游的一个协作群，然后我们把我们每天的学习、我们的很多的灵感、我们很多的争议都放到这个协作群里面，然后呢，我们共同来协商，共同来进步。我们吴晓波书友会的各种兴趣小组也在通过这个平台分享读书心得和读书笔记，还有热心书友给创业和理财话题投稿呢。所以在过去的很多时间里面，我们要办一个中小企业创业的时候呢，我们首先需要有一个 office， 有个办公室，然后呢有很多电脑，有打印机，有传真机，还有很多文员啊，等等等等。但是在未来的情况下，我想这些互联网的工具能够帮助我们全世界所有的创业者以非常非常低的成本来进行创业，甚至说我们要创造一个中小企业的时候，很可能我们都不需要在同一个城市里面，不需要在同一个国家里面，我们通过这些 Google Drive 啊、Dropbox 啊，或者有道云协作啊这些工具，就能够帮助我们建立一个非常好的工作平台。所以这个是当今的年轻创业者和当年柳市和水贝的创业者的一个巨大的一个区别。嘿嘿，也是80后、90后创业者和喜欢开会、喜欢培训的老一辈创业者最大的区别。也就是说，未来全世界所有的，无论是制造业的企业也好，或者是文化服务业的企业也好，我们所有的创业都是建立在信息化的大平台前提下。在这个平台上，我们能够利用各种各样的工具。首先，我们能够找到跟我们想匹配的资本；第二呢，能够找到跟我们的这些元器件
所想匹配的这种制造能力，同时呢，我们能够利用这些信息化的互联网的这些工具，能够提高我们的效率，降低信息化不对称的一种程度。随着资本配置能力、全球化配置能力和这些信息化工具应用的不断的一个加入，使得在今天中国的这些80后、90后甚至00后的这些年轻的创业者，我们的创业环境可以用一个字来形容，就叫做轻。我们现在已经进入到了一个轻创业的环境，也就是说，你在全球范围内，只要你有一个独一无二的想法和一个独一无二的技术和一个独一无二的商业模式，你的资本也好，你的原配件也好，你的很多沟通工具也好，在全球范围内都能够找到成本最低的一种方式。而在这种轻创业的环境中呢，一方面使你的门槛进入大幅度的下降，但同时也会带来另外一个后果，就是创业的人会越来越多，创业的成功率会大幅度的下降，资本市场给到一个创业者所能够忍耐的时间也越来越短。所以创业的它的一个波动周期有一个宽波度，比如说我们原来看一个创业公司说，看你18个月有没有创业成功，可以来考察你。但你在今天可能这个周期已经缩短到12个月，甚至缩短到了一个8个月。所以我们现在面临的是一个特别好的创业的一个时代，但同时也是一个越来越残酷的创业时代。协作是一个自然界的正常生态，在商业界是最进步的方向。